到，我老公送我去上班呢，车不好上，雪太滑了，这车上的雪太厚了哈。送我去上班哈，下大雪，特别大，看雪，大的雪，你看那车上特别大的雪。郑州有史以来哈，不是有史以来，是今年下的最大的雪，年前的话还没有下那么大。昨天晚上我回来的时候还没有下雪呢，这一晚上下得好大呀，你看这路上好多的雪呀，过了红绿灯，然后照个路边听到就没保存，好像没开门。对，听着一片，有史以来第一次看郑州的，就是这么高看雪景。这夏天了，感觉都像过冬天的一样。前几天还穿短袖呢，这今天大棉袄都穿上了。不过你看，还挺好看的。看这桃花多好看！你们见过这么美的桃花吗？这桃花已经开了哈。这边太给力了，好多的桃花。慢点慢点，快到了哈。如果你要把握送到外环，你从外环离开，走到中州大道上再拐。好神呐，你看啊！哎，去年没玩雪了，你看这雪，很厚的雪啊！看一下，不知道你们那边下雪了没有？哇塞，好漂亮的雪景啊！看，真的很好看的。让你们看一下我的脚印哈，那一个脚印，这雪都压歪了，这看压歪了好多，以前很高的。